新光金增资70亿元案闹得沸沸扬扬的，今天下午召开董事会，历时了2小时15分钟开完。而会后副董事长侯世奇透露，已经达成共识。但其实呢，在会前，以侯世奇为首的公司派和新光金创办人吴东进先前就不断的隔空交火。红龙围区一个空间，大楼戒备非常森严。新光金董事会26号正式召开，新售增资案也成为关注焦点。并接着场增资案吵闹多时，以洪世奇为首的公司派和新光金创办人吴东进都对外发声同意增资，不过在金额上就出现分歧。吴东进用心上半年增资70亿元是不够的，如果加计去年未完成的55亿，至少得增资125亿元。但洪世奇认为去年已经发出130亿元赤债，因此55亿可以延到下半年再想想办法，并爆料新的经营团队接手后，发现里面什么都。新光金过去有销售太多的高利率的保险，加上投资不是那么的顺畅，还有一点是最近美国公债其实折抵也非常非常多，所以就现在来说的话，现金增资是一件刻不容缓的事情。钱要从哪里来先口水论战，洪世奇打算用子公司包括星光银行、元富证券的上缴营运来增资新售，但吴东进却认为透过子公司营运上缴恐怕会影响金控的财务状况，反而透过股东拿出现金来增资才是正途。以目前的经营阶层来说的话，他们是因为获得了法人的一个支持哦，所以他们的资本结构相对来说是比较少的。那如果未来再进行所谓的现金增资的话，下一次的股权大战，可能旧的经营阶层吴东进家族可能就可以再把经营阶层给拿回去，这个也是目前经营阶层洪世奇家族他们比较担心的地方。金管会再次重申会持续督促星光人寿增资案，不过两派大股东隔空交火，最伤的还是小股东。东森新闻柯旺明、傅怡文特别报道。看盘不中断，赶快来按赞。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来喽，快点扫 QR Code 加入。让我们来陪着你们看盘，最及时的盘中资讯，最权威的投资分析，满满一整天盘后交战，都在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